往西边走，跳跳跳跳往西边走，也低着头，小绵羊也低着头，把脚向着小白羊，把脚向着小白羊，他们向对方，他们向对方，狠狠地冲了过去，狠狠地冲了过去，砰的一声，砰的一声，两只小羊的头，两只小羊的头，重重地撞在一起，重重地撞在一起。小鼠噜，你在煽动什么？小鼠噜不理他，又在问，鼠噜，你在干什么？非常好吃。然后听到这里，口水直流。小鼠噜，我们是好朋友，对不对？你给我吃一口蛋糕，我只要小小的一口，不行。第二天，在院子里，老头的女孙走过，她梳着一条小辫子，鹦鹉飞到她身边，跟她说。一只蚊子飞到一个人的肩膀上，
然后他对他说：“对不起呀、啊，我要吸你的血，我才敢生很多很多孩子。”那个人举起手来：“哎哎哎，你别打我，你打我，你的皮会痛的。哎，你不要打我，你打我，我已经把病毒吐进身体了。哎，你不要打我，你打我，你的皮会破的。”打死我之前，我已经把那个病毒吐进你身体，而且啊，你的身体会痒三天了。快点来救我！来救我！没有人来救我！他救了我，在船里最好的一个工人，他就是我们家里的一个成员，同时。头家继续对着众人说：“我要大摆酒席，答谢妈祖。各位乡亲，还有所有在船工工作的船员们，一起来喝一杯酒。”好，望秦师太他落座，娇滴滴的往酒过山去。贺元帅借过酒。对职业相助了十二年的木兰说出了几句贴心的话。木兰小兄弟，今日我才明白，当时你为何不肯与我同睡一个营帐，你手臂受伤也不让我替你宽衣服药，我带家妹向你提亲，你也执意坚持不肯见帅。回想起这十二年来你我同征沙场，生死已过，口渴时共饮黄河水，饥饿时共餐羊骨肉，苦寒时共暖一盆炉，这一切的一切简直是一场梦，一场梦。贺元帅，你醉了，弟弟快把贺元帅扶进你房间休息吧。第二天，贺元帅匆匆地带着木兰回京向王丈禀告木兰扮红妆的事件。贺元帅在临走时给木兰的父亲留下了一句话：“花我会回来娶亲。”木兰天寒羞答答，一跃上马，扬鞭追上前面的贺元帅。很久很久以前，这里有个新加坡拉王朝，国王有一个很勤劳的一个奴隶，名叫巴巴，把那笼子放进河里。第二天早上，当巴巴把那个笼子捞起来的时候，看，哇，这里面都是活脱脱的鱼啊！哈哈，我今天的晚餐就有着落了。我的鱼呢？我的鱼不见了！你拿了吗？是你拿了吗？你拿了？什么里面全都是鱼头？鱼骨，是不是？啊，有贼！啊，谁偷了我的鱼？好，我今天就把他抓了，好吗？好，你偷？不是我偷，如果是我吃了，我就饱了。抓住了我的大胡子，把他埋了。你别跑，给我出来！你偷了我的鱼，你偷了我的鱼，你这个和我，我打，打呀，你打呀，打呀！哎呦，别打了，哎呦，痛呀！你别拉我的胡子，我是和我，河里的活快，哎呀，对了。可是
会开始抖动，喂，快了下来。是当发当的时候，他不慌不忙。谢谢他。